只要快速掌握剪辑技巧，实际上掌握剪辑的思路，这也是零基础快速提高剪辑能力的正确途径。Hello， 大家好，我们今天继续分析《消失的她》终极版预告片用到的剪辑思路和剪辑手法。我精神真的没问题。没有创作者会丢弃自己的创作工具。第一个镜头，摄影机往前推，仿佛两个人共同去面对什么的那种感觉故事的高潮就要开始了。所以大家可以借用推或者是拉这种摄影机运动镜头来表达。海浪、街头喷火这两个镜头和前面的两个人组合在一起，我们就会理解为他们未来面对的问题挑战会很大。那剪辑的手法呢，就是利用音效来制造节奏。海浪的声音、喷火的声音，增强气氛的同时呢，也打破了节奏，做了一个节奏变化。喷火和海浪呢，这两个镜头是靠这种砰砰这样的声音来进行了一个连接，剪出了一个小节奏。观众呢就会被这个同期音效产生的那种刺激感所影响。那假设要是把这个音效去掉，只有音乐，你想象一下会是怎样呢？所以这里剪辑的最关键的是音效的使用。所以前面三个镜头的组合是有逻辑关系的。两个人去面对什么呢？海浪喷火，告诉我们他们会面对的挑战会很大。采用了音效来把不同的场景进行了组接，同时利用音效来做了一个节奏。这里出现了一个字卡，演员的名字。细心的观众呢，可以发现这里的音乐开始进入了一个新的一个章节，滴答滴答滴答这样的一个节奏。海浪拍打的加上喷火啪啪两个短音效呢，带出了这样一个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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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一个节奏。所以从今天开始，我们其实可以更多的去关注一下声音的剪辑。我精神真的没问题。没有创作者会丢弃自己的创作工具。两个台词组合在一起，那后面接的什么呢？滴答滴答这样咖啡，加上眼睛的大特写，再加一个双人过肩中近景。从前面的对话到这个后面的这段剪辑节奏，这样剪辑会让观众联想到什么呢？我精神真的没问题。没有创作者会丢弃自己的创作工具。那前面的对话我们看一下，朱一龙的感觉就是好像怀疑自己到底精神有没有问题的那种感觉。倪妮的语气呢非常淡定，就好像他自己是一个操控者一样的那种感觉。两个人关系就好像是那种操控者和被操控者的关系一样，这些都是通过语气来判断的。通过这样的剪辑呢，我的感觉就是这个女人不简单。后面接的这段节奏就自然会让观众联想她和后面这段剪辑是否有关联性。没有创作者会丢弃自己的创作工具。低视角的摄影角度加上这个整体的色调和营造的这种氛围，会让我们有不好的预感。第二个眼睛的大特写呢，感觉就好像朱一龙这个人在梦里边挣扎一样。挣扎什么呢？第三个镜头过肩中近景，女人这样一个表情，我们自然就会认为梦里边这些挣扎是跟这个女人有关系的。来看一下这段的声音剪辑。声音呢，它是采用了一个逐渐上升的这样一个音效，到后边砰一个突然一个刹停。那逐渐上升的时候呢，配的画面是咖啡和眼睛，看上去好像没什么关联性，但是它们有一个共性，就是悬念感。然后通过上升的音效把它们连接在一起，你就会感觉很舒服。那收音配的是什么画面呢？文咏珊的这样一个表情。那收音目的就是为了打破节奏。突然刹停的这种感觉呢，我们生理上就会对这段内容更感兴趣。所以收音有突出强调信息的作用。所以在这段剪辑当中呢，观众观看之后记住的核心内容是什么呢？倪妮的那个表情，文咏珊这个女人的表情，这两个镜头也许就是印象最深刻的两个镜头。那最多的加个眼睛的特写，倪妮的表情加朱一龙眼睛的特写，再加文咏珊这个表情，也就是这组剪辑的一个核心。他们之间产生的这种关联性，是你更应该去思考的这个剪辑思路和剪辑逻辑。作为剪辑师呢，你要先有思考，就是你打算怎么剪辑，这就是我们剪辑的思路。然后利用你的剪辑手法去表达和表现出来，这就是剪辑手法、技巧和剪辑思路之间的关系。OK， 由于时间限制了，我们今天就讲这么多。想真正的学习和掌握剪辑的手法和剪辑思路，欢迎来参加我们的线上直播课程。我们下期再见。